对，就是大家不要轻易感染到，所以这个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针对大家的这个聚会来做了一些建议哦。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他就是在昨天的时候公布了，希望说大家在室内100人以及室外500人的活动最好是停办了。我们来看一下的细则哦，这边就是讲到说他的人数的一些规定，就是说如果这样子的公众活动是建议停办的，但是这个风险评估也可以看这6项，就是说如果符合这6项的话，也许还有一些讨论的空间。比方说是不是能够事先掌握参加者的资讯啊，或者是说它的空间是不是通风，还有大家的距离是不是能够有一定的可能1公尺的这样的距离，或者是说大家有这个固定的位置还是不固定的位置呢，最好可能要固定位置比较好，避免走动。还有这些活动的持续时间是不是会很久，一整天的呢还是一小时的呢，还有活动期间是不是有做这些手部卫生以及在戴口罩这样的防疫措施哦。所以这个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就是我们的阿丁部长啦，他就是讲说现在宣布说要管制人数，其实也是为了下一阶段要做更严格的管制预做准备啊。我们看到这边，其实就连这个电影院，他也是建议说，最好是采这个梅花座。其实如果是每场在100人，最好是控制在100人之内。不过这个电影院的业者是说，现在其实这个售票都很不乐观啊，有100人他们真的也会偷笑啦。现在恐怕开一场哦，恐怕只有1个人或2个人，所以要梅花座其实是没有问题啊。每一场要低于100人也都是没有问题的啦。再来，我们看到说像这个大型的餐厅或婚宴会馆，这也是一大问题，因为可能你随便开个几桌就已经超过这个100人的这个数字了。所以现在很多业者可能是自己管理自己，就是可能说是目前是一个软性的劝导，先让民众或业者来养成习惯哦。俊一哥，这个不需要养成习惯，我的朋友就已经取消很多的婚礼了。好，这现在办了，他结很多次婚吗？不是，他就是小很多朋友取消很多小孩子，害我吓一跳。你不要碰到这个就那么高兴。小孩子的结婚呢，他都取消了，都取消了。那有一场是我这个也是婚礼哈，我的朋友还是勉强举行，但是拒绝政治人物来，特别是需要安检的。赖清德那个时候是他的好朋友，对，让你不要来，你不要来了，你来了要安检。但是还是量体温啊，干什么啊？口罩是没有办法，要吃东西哈，那都是一种风险，都是一种风险，所以怎么办啊？那就忍一下吧。现在结婚也不一定要办桌了啦，现在法律我们都修成结婚只要去登记就好嘛，到户政去啊，那办桌可以延后。啊，可以这延后，那这个东京奥运都可以延后了，我这请客也可以延后了哈。对对啊，这延后补办，这个请大家宴客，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啦。是我分享一下最近的经验哦，就是我们在跑地方的时候，第一有没有那种婚礼要办？对，第一就像这个俊逸哥讲说，婚礼现在聚会都取消很多了。第二也有婚礼要办的。结果呢？发觉是说，他可能主人家本来有30桌，到最后席开只开20桌，有10桌摸来。那还有每一桌可能10个人，到最后坐8成9成，就抓8个9个没有坐满。所以说这个状况就是什么？大家自主管理。那我们选区里面其实这种礼龄活动都已经取消了。那我的这个有大型的这种婚宴场所，他们从过年到现在。最新数据是退订了300多座，所以说换句话讲是说，大家真的这段时间真的是比较苦哈哈。那刚刚讲到这个电影院的部分啊，今天我看 PTT 讨论一个最可触目惊心的数字啊，美国是电影大国，全世界电影票房最好是美国，美国说单日票房$10,000，全部电影哦，全部电影全美国单日票房$10,000。排名第19名的那部电影，全美国一天里面只有一个人看，它的总收入是$6，你就知道是说现在它有多慌，多害怕去做所谓的群聚。那也因此又讲是说，其实我们宣布这个室内100人以上不要办，户外500人不要办，方向对不对？绝对对。但是我只有一个部分要提醒。时间太晚了。如果说早一个月，那个时候我们还在讨论沸沸扬扬，说那个大甲镇南宫啊、妈祖绕境啊要不要办？如果那个时候疫情指挥中心他就可以用专业的判断告诉我们说，100人以上室内不要办，500人以上
户外不要办的话，我觉得这会更让大家觉得是你是在超前部署。主打呢，最近还有看电影吗？最近没有啦。然后而且我跟你讲，好看很多新密，我都在家追剧啊。我跟你讲，追剧追到什么东西？我跟你讲 ，Netflix 啊，做两个政策，第一个，欧洲流量要限流。因为整个欧洲对整个欧洲都陷入隔离之后，他说我没办法再提供高画质或者 UHD， 我没办法提供，对不起，我的画质要降低。第二个 ，Netflix 最近很常宕机，如果他的客服看到的话，你应该知道全球范围他常常伺服器断线，为什么？因为被冲爆。然后再来就是，其实台湾很多新密啊，现在已经超前部署。我前年看到脸书有个广告，新密就下广告说，大家没有关系，我们一起度过。很多人已经开始预约我明年的档期，就是他基本上他都自己出来讲，他说我们今年啊没有关系，这个你要取消我们就给你改期，就是改了也比这个完全取消不结婚要好，我宁愿你们延到明年，我们帮你们解决全部的问题。那我稍稍把话题拉到日本的奥运来讲，你知道日本媒体现在讲安倍晋三过去所发的所有言论都说安倍晋三成功了阻止奥运被取消，就是他过去不是讲的我们一定照常举行吗？我们百分之百会照常做，但现在他们的立场已经转了，就是安倍晋三的说法跟做法呢，是为了不要发生最恶事态，就是奥运整个被取消，所以他索性尽量拖延到最后 ，IOC 也不得不答应说那就是延期一年，所以现在。不要说只有政府超前部署，其实大家都超前部署。但我最后提醒大家一件事情，阿中部长啊，就是我们的陈时中指挥官啊，讲话很多时候意在言外，请注意他讲的话。我们现在加强管制是为了未来要有更严格的措施。就问一下，未来是什么时候？更严格的措施是什么？请大家做好心理准备。对，现在大家都很担心说会不会要封城了呀，这个封城的消息大家也是在那边可能预做准备了。我们继续来看，其实在这个地方刚刚讲到了这个婚宴嘛，其实现在婚宴取消呢也是让很多人很伤脑筋，特别是这种准新人哦，像是有一个准新娘，她就说啊，本来其实这个周末她就要举行婚礼，她跟我们节目单位说，她说连亲朋好友都邀请了，但是因为听到这个新的消息，所以说可能这个婚宴的桌数是不是要至少减少一半，或者是说婚宴到底还能不能照办呢？现在他们也是伤透脑筋。还有说有的是家长是超前部署啦，家长可能想说原本原定在六月，但是六月不知道这个疫情结束没有啊，所以在二月份的时候呢，家长就先说那我们先延到下半年好，这样可能比较妥当一些，不然的话如果真的到了六月份就是要举办婚礼大家不来，这也是伤脑筋。再来我们看到其实哦，不光是这种可能婚宴会馆啊或者是饭店受影响，就连这种中破塞这种户外的或是板斗类型的，他说其实呢现在延期或是取消大概也有300桌左右、哦、像是这种喜宴或是平安宴，但是现在他们总是要过生活啊，所以只好去卖一些这种卤面啊，或者是做一些这种可能外汇或者是外送这种生意来，这样子有加加减减有一些收入啦。还有呢像这边饭店业者也是说、啊、他其实他们的宴会厅的业绩哦，真的不是拦腰砍，也是对折再对折啊，现在理论上可能取消已经有80%，只剩下20%的业绩，这该怎么撑啊？主打，我觉得现在有一个问题哦，就是各饭店所面临状况，某知名饭店啊，它股价一直都很好，那甚至我记得没错的时候，二月的时候还发说，哎，我们在那个地下室的那个什么厅呢，还有人在外面排队。但接着他的董事长就出来受访，他说这个真没办法，我的整栋饭店哦，这个。再讲就讲他是谁哦，我还是不要讲。曾经是我的住我的住房率哦，只有10%。哎，你想想看，对一个五星级国际饭店来讲，它住房率只有10%，很严峻。对，这是非常惊人，因为香港人会日本人。都不可能再来了，来这边也要隔离14天的时候，他的国际客已经完全没有，更别提以前陆客，有些饭店已经提早真的就直接被击中，就没有办法继续运作。我觉得现在的问题已经不是在所谓的振兴券，因为根本没有办法，你发振兴券大家也不敢，
右，所以现在的状况可能就是协调这些单位。第一个，如果他的房子啊是跟政府租的，或是跟某些财团租的，要求调降租金。嗯，这个你如果不调降租金，就是都没有生意哦。你别忘了，那很恐怖了，都没有生意，一毛钱都没有进来，每个月照合约，你的整个房租要照付，政府要协调。公家单位要调降，甚至你可能某种程度，我们这样讲，你知道为什么我常常把要发布紧急命令挂在嘴边？如果你今天发布紧急命令，你知道政府可以做到什么程度？我可以强制要求地主减收房租，这就跟征用民力是一样的道理。那台湾是不是有到那么极限的状况？我觉得见仁见智，但是还是要提一下，餐饮、旅游跟饭店业现在所遭遇的状况是远比以前 SARS 还要严重很多倍的状况。一到两个月之内啊，大概全球是他讲是全球两个月之内，可能全球大部分的航空公司没有政府资源会倒闭。这个是国际的投顾公司做的分析。那你想想看，如果航空公司倒闭，那这个请问接下来这些餐饮业跟后端，那他也没有钱做广告了嘛？媒体也受影响，各个领域方方面面都受到影响。最近不是有个新闻，有某大集团要求他的员工上班不准带便当，也不准出去吃，要吃他的什么什么空厨的便当。那实际上那个菜很好，我还就讲，我对这个政策没有意见，那个菜真的很好，60块能吃到那个便当真的很棒。但你就知道对他们来讲，连空厨本来其实供应很多地方的餐点，现在都没有的话，那就是要救亡图存了。所以现在大家，我们要自述，我们要小心。可是对很多必须要开门，然后开门之后钱就流出去这些产业来讲，政府可能要做更多的介入，否则这个等到疫情过了，不知道会留下来什么公司。好，现在其实这个集会的禁令已经出来了，您觉得有用吗？您的生活有被影响到吗？现在可以欢迎大家可以 call in 进来，我们的电话是2656-2700，您赶快打电话进来跟我们一起讨论。刚刚我们看到这个朱大有讲到说，现在这个各行各业都受到影响，孟凯你有一些观察的。现在哦，餐厅，我们先讲说，我最近经过街头，然后知名的餐厅，以往都是这个门庭若市，现在门可罗雀也就算了，更重点是他门口开始摆外卖。哦，他本来是内用的，就已经应接不暇，可他现在就是把他的好的产品摆到这个街头上，希望是让人家可以外带的。哦，那这就是一个这个很大的改变。那更第二个部分是，我最近看到就是我们这种线上的这个外送平台啊，也因为这样子而造成说最近的这个订单真的暴增，比之前好很多。因为很多人可能都是来做这个订这个外送嘛，吼。所以现在经济部他们也有提出一个振兴纾困方案，里面有就是说媒合那个所谓的外送平台，我在委员会里面一直质询是说，其实真的不用等到经济部，现在大部分的餐厅大家都已经去跟外送平台来接洽。但是我们要做的是什么事情？要做的是说，在这一波里面，企业跟外送平台的合作，外送员一定大增，因为有很多我听到的，包括导游、领队这些过去可能要做观光事业产业的一个生意的人，他们都因为现在没有收入，没有办法有经济的生活，所以他们也选择去做这个外送员。所以外送员增加的一个情况下，会变成说他们在外送的过程当中有可能也会有增加一些风险。所以我们那时候我就要求说，经济部也好，劳动部也好，他们要去做整合，把我们现在要补助给企业给外送平台的这一些费用，适时的一部分也要给外送员，这样子才会相辅相成嘛。不要说到最后这个政府编的预算，结果全都让这个外送平台给收走，我觉得这也不是好事啊。最后我讲是说，最近我们看到这个餐厅啊，很重要的指标，什么米其林一星有没有？现在也说要停工2个月，因为怕说没有生意。我昨天跟友人刚好有一个这个简单的饭局啊，看到那个餐厅，他们一楼在做装潢。
我也很好奇啊，说为什么你现在一楼装潢？他们就说，因为现在真的生意不如从前，所以摊这类西尊二十多年没有整修的，干脆整修一下。对，等到之后，他们当然也是期待啦，就是说再过两个月后，现在整修两个月后，等到疫情稳定，然后可以客源回来的时候，也可以以崭新的面貌来迎接这个客人。所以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大家都希望找出路。那现在这一个部分就是，如同刚朱大讲的，政府要做的，除了开源以外，能不能节流，让大家少付一点税，少付一点租金，少付一点房贷的压力，我觉得这比什么都还来得重要了。